课答应做我奴隶，不然我就让全校都知道你小弟弟的秘密。妈的，想威胁我？没门没门！我上面的东西别人根本看不见，不见。我会让所有人知道你还是一无是处的猪。我会让所有人知道你连撸啊撸都做不到。我会让所有人知道你连升旗都会很痛苦。波儿姐，小的几乎就是你的奴隶。回忆虚实。波儿姐，波儿姐，千万别把我当畜生来处理。不叫宝儿姐，叫主人。你那么倒霉，绝对不是因为你的运气差。你现在遇到的事情绝对是因为你是个傻叉，到底是有多傻叉，要不相信你这种货色会给姑娘投怀送抱。你瞧你一身行都200块就打开了，傻叉，陌生人愿意跟你在一起总要图点什么，你看你身上浑身上下根本就是一无是处，还是把自己那里镶钻了吗？傻叉傻叉，为什么不答应？能动手就尽量别动嘴。